这个是通用的10AT，装配在了凯迪拉克 CT5、CT6，还有那个 F150福特。它这个车呢，变速箱是福特跟通用共同研发、共同开发。他俩在10年前还开发了一个6F35，那个变速箱咋样？让开蒙迪欧、开那个锐界的人给说一说。咱们看看这个车啊，它为了解决9档链条传递的这个缺陷啊，它给改成这个齿轮传递了。这是一个动力传递路线。然后在齿轮传递的时候呢，就是咱们现在啊是事后诸葛亮啊，但是你们听一听，你们也想想看看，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？它这个齿啊，轴承很薄，它的斜齿呢，为了降噪啊，在承受这个推力的时候啊，就总推给推碎了。推碎之后，弹珠夹在这个齿里边，夹到齿里边之后啊，这一套机械部件全部干碎。然后这个车呢，就有一个缺陷，就是一开始扔，后来扔，响，这是一个致命性的问题。然后咱们要把这个东西给它改了，就把这个斜齿啊改成直齿。改成直齿之后，缺陷吧，咱先说，它这个噪音相对会大一些，但是它不至于承受这个轴承的推力，把这轴承给推碎了。它只是需要承受一个旋转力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承受这个上下的这个推的这个力。然后啊，你们有没有什么更好的主意、建议、方法？大家可以打在评论区啊，咱们唠一唠。然后它这车呢，还有一个致命性的问题啊，就这个阀体，这个轴承碎了，铁屑跟着这个油啊进到阀体里边，它这阀啊，整吧就卡那儿，卡完之后呢就泄压，然后出现各种电磁阀故障。所以说它这车，你说它好吧，那是买的时候；你说它不好吧，修的时候贼贵。但是啊，我相信再过3月，我把这东西价格给你打下来，这个缺陷给你全部弄出来，你们啊就能守住兜里的这个钱了。